就这样肿了几天了。我这个也不清楚呀。不清楚，天天疼，你啥时候开始疼了不知道啊？前两天出差，事情马上完事儿啊。很快的啊。你推伤了以后啊，这刀，划到了好多皮肤。疼不疼？不疼，修完了啊，快吧。啊，来了，没事。哎，完事了，完事了，哎。你看，哎、你看看，看看这指甲出来了啊。不用。好了好了。